我刚看电影的时候，几乎快要闭气了，你知道吗？因为大家都太安静了，就大概我有史以来看过最安静的一个。我连我旁边那个人呼吸声我都觉得好危险啊！好危险，我等下就要下面都死我好后悔抓到别人哦。我就很喜欢看这种嘣啊、爆炸，然后下大雨，然后这边什么这边火烧，那边火烧，然后车子飞过去的感觉。对，喜欢。我们今天要看的是《境界入侵日》，就是这一部。请问两位美女有看过吗？我没有，我有看过前2集，好看，好看对不对？我是为了那个男女主角看的。没有，我完全没有。那很期待今天一起看。我很期待，我看预告觉得还蛮不错的。因为这部电影在我们的剧院界里面算是神作。再来是今天我们要看的是，因为是3个画面的，叫 3DX， 所以我们就很期待。超期待，而且我想说，我看过这么多电影啊，我还没有看过3个一幕的。是，我也是，超特别。我们好荣幸第一次来看，第一场来看。对。还有3个，就是说画面会沉浸感很好，因为比较宽，它每个画面都是大概20公尺左右。那3个20公尺的话，就大概是宽是60公尺左右。那相对看起来沉浸感就会非常的好。等一下我们要看电影，你们有期待吗？很期待。就让我们一起看电影吧。好，看电影。末日大逃亡，全球国家无一幸免。只要一点声音，就会遭到猎杀。有种恐惧你无法逃离，有种末日你只能晋升。回到全面安静的第1天，最令人恐怖的是，它是一部猫奴必看片。喵。Now somehow I love them. 好，我们电影看完喽。死了，我死了。跳出来了，我又站回去了。怎么样？我又跳出来了，打我啊，笨蛋！大家有什么心得感想吗？对于今天看的《境界》的话，完全不敢讲话呢，我非常身临其境，连拿饮料讲。真的，连吃东西都很小声。我刚看电影的时候，几乎快要闭气了，你知道吗？因为大家都太安静了，就大概我有史以来看过最安静的一个。我连我旁边那个人呼吸声我都觉得好危险啊！好危险，我等下就要下面都死我好后悔抓到别人哦。它其实就是一个就是靠声音跟无声去营造这个气氛。部片的那个声音其实很厉害。哦，对，真的那个音做得很强。不管是第1集、第2集到现在的第3集，它声音的效果都非常的棒。剧情的话，你们会想要给几分呢？然后再说出心得这样子。分享心得的话，我这次会给4分，因为我之前看过前2集。对，然后前2集都是比较注重于他们躲藏啊，跟那个攻击回击的部分，比较没有什么感情戏。那这一次的话，就感情戏比较多一点，比较没有在注重怪物的部分，所以蛮感人。对，所以是给亲情的部分，4分。4分哦 ，OK， 好。亲情的部分我喜欢。是分是10分，我10分吗？我太低分了吧？你的分数跟叙述有点落差哦。是你们谁忘记了？这样才好。我的好像有点太高了。那我帮你重打9.4。剧情的话，我也是给差不多9分。是，对，就是像他刚刚讲，其实他剧情就是他的情感真的比较多，然后后面真的是越看越感人。对，然后就是加上他又是可能牺牲小我，然后就是也送他们回去的这个感觉，我就觉得说也是真的很感动。是，他算是一个很好的结局，对不对？对，重点是猫咪很可爱，猫咪意料的厉害，猫咪很听话，那个猫咪从头到尾都没有对喵半声，很重要的配角哎，它现在可以在水里憋气这么久。对啊，我想说会游泳哎，它那个应该是动画，我觉得啦。我也在想说，奇怪，它这样起得来吗？它其实是2只猫交替演。真的吗？对，难怪我会游泳的。对，它是2只。难怪我觉得后面不太一样，长那个它的刘海长得不太一样。很厉害，那很细节看得出来。对啊，我想说奇怪，怎么最后长得一点点不一样？对，没有发现的猫咪在影片里面的重点是什么吗？重点啊，
你可以给个提示吗？制造声音吗？好，我先卖个关子，赶快讲好不好？卖个关子。讲，换两大哥来讲分数，剧情分数我大概给7.5吧。喂，因为我觉得它其实那个整个剧情还是跟1、2集还是偏薄弱一点的，因为它这个讲的是一点淡淡的友情，然后再加上他跟他父亲的一些亲情但是说真的是第1集真的是太经典了。对，第1集那一个最后他爸爸为了救小女儿，那个狂吼，那个地方超感所以说，但是这部戏呢，它其实就是说你要跟第1集比，就是稍有不足，但是它的娱乐效果跟它的那些桥段，还有那种紧张刺激的那种铺陈，还是做得非常的好，这样子会让你觉得就是如同那个就是那个巧聊跟小溪觉得说那个有点就是触动，对，然后又从头到尾又很紧张嘛，不敢呼吸那种感觉，那个感觉有做出来但是就是我还是觉得就是毕竟第1集真的是太经典，超越不了的经典。对。我的分数大约是给7分吧。对，因为没有满足我的那个我的期望，因为我觉得他的故事其实讲的就整体的故事概念没有推进，也没有解释说为什么外星人会来之类的。对，但是他的概念有传达，就是说像他1、2集讲的是1、2集讲的重点不是怪物怎么吃人，而是家人之间相处的关系。然后这一部是前传，他讲的关系是陌生人跟陌生人之间相处的关系，那个关系他有传达出来。那对于画面的话，你们会想要给几分呢？然后帮我分享一下心得。画面的话，我会给8分吧。对啊，就是我觉得他就是不是有在设计，就是类似什么爆炸那个情境嘛，跟那个怪兽它的特写的那个部分，就是我觉得他其实做的还不错啦，就是会让我们都会有心惊胆跳的那种。对。差不多也是8.5分。是。这是国外的电影。做的非常的细腻，就很好看，我就很喜欢看这种爆炸，然后下大雨，然后这边火烧，那边火烧，然后车子飞过去的感觉，对，喜欢。基本上我会给到8.5他其实我是有去看到他用一台，他是不像国宾国宾是2台雷射投影机，对那他是用一台，但是用一台的。那个投影机打出来，其实那个跟我早上看到的那个真的是有明显好很多啦但是它还是小输国宾的那个我们去看的那个剧院这样子只是说画面其实这一部其实拍得还不错然后也很干净，然后亮度也还够，所以我就给到8.5这样子应该是给7分左右吧。前面几集的颜色比较丰富，这一集几乎都是灰的、黑的，然后给人孤独，给人生冷，然后灰色的感觉。因为它一开始风景城市会有很多烟尘，对，包含连女主角的皮肤黑的。我是没什么印象的画面了。大家对于音效有什么感觉呢？帮我评分一下，然后分享心得。我想要评9.2。是对，因为他是真的做的很安静，我不知道他们收音到底怎么收的，安静到不行因为像之前就是可能他们主角走在木头的地板，可能咔一声，对，然后其他声音都没有，然后那个怪兽就来，因为他们那个就是他们的怪兽走路的声音真的很恐怖，很尖锐，每一下都很有力量，对，大声，为什么他们不会互相攻击？因为他们也很吵啊，有道理耶，对，这是 bug。对，想把破坏窗户突破门槛，对，我没想到这一点。所以音效我差不多给8分吧。对，因为其实我前面几集我都没有看过，它音效的震撼感我觉得有出来，因为它的音效它是整个你是真的是有被环绕的感觉，但我在这边好像没有特别的感受到，是，但还是我不懂它的音效，对，我也不知道我们讲对，对，但这是我的感受，但是它的震撼感有出来了，就是像很安静的时候就很安静，然后我觉得它就是有出现，就是它怪兽突然出现的时候，我们还是有吓到的那个感觉，对，所以都还是有出来，这还不错。音效的部分我应该会给到9分，因为这个不管是第1集、第2集到现在的第3集，其实
它都是一个很厉害的音效测试片。是，然后那个就是它其实我总结大概有3段啊，因为在看的时候我就跟铁丝在讨论了，就有一幕是那个就是最后面嘛，他们那个女主角为了要救那个男主角嘛，然后那群怪兽就一直狂追那个女主角那一段啊，还有一段就是他们在那个水里面哦，然后那一只怪兽在天花板一直爬，然后后来他们掉到那个水里面，对，那一段的效果也非常不错哦。整体的环绕音效其实就是怎么讲，它其实做的还不错啦。那再加上它的这部电影的低频相当的好啊，所以说在无声的时候突然就来一声蹦，而且那个力道很足啊。那导演很会利用这个无声转有声，有声转无声去做一些吓人或者是一些比较惊悚或者是让人家屏息呼吸的那种感觉啊，所以这一部的音效算是很不错的那个音效示范片。对，音效的话，我想要给9.5分。因为我们在看的时候，除了画面就是延伸过来之外，我觉得那女主角在逛那个纽约城市的时候，会听到很多声音，什么后面的人声啊，旁边的讲话的声音啊之类的，我觉得环绕很好。就是声音已经环绕到让我觉得杨大哥的手机声音，我就觉得是里面的声音。没有听到吗？我想说哇，好逼真啊！没有，我一开始以为是里面的声音。我那时候就在想说，你有听到一个怪声吗？就是我在想说，这是里面放的音乐。然后后来是里面，后来我是看到前面那个女生一直在看我，然后我就想说很奇怪，然后就把我的包包拿起来。前面的，就是我放下去的时候，可能误触不知道什么东西，然后就在那边播音乐。就是荧幕，对，不小心碰到，对。它那个冲击感我觉得很棒。好几幕就是因为它太安静了，然后我们今天拍2场，我就看看眼睛要准备半闭的时候，突然棒，我就清醒了。它的画面比较让我没有感觉，是因为它是用声音在说故事的，你声音就很小声，然后突然间很大声。那种落差感让我惊吓，所以我觉得这部电影它是很适合稍微有在做测试片，但是如果你去看第2次的话，不想看第2次吗？这么安静的电影，这么安静的电影啊！你想睡觉的时候可以看一下，我可能会考虑一下，对，想睡觉可以看一下，惊醒一下。对，所以我觉得画面普通，但是它音效我觉得很棒，所以音效给9.5分。然后我再解答那个猫哦。好，等着你。喵。那个其实男主角就是那只猫的映射。Actually, just small. 什么意思？猫是映射男主角啊。映射？对啊，就是比如说你看男主角跟猫一样怕水。哦。男主角只要靠近水，他就会怕，你会发觉到。对，猫也怕水啊。然后那个猫需要安抚，男主角也需要的。哦。所以其实那个猫就映射男主角这个动态，然后呢，所以就看那个猫要人抱的时候，男主角要人抱，然后呢，有一个画面就是猫在看着在喝水，有没有？喝那个地下道水，然后脚就窜出来吧，那个画面就在提示说，其实他们2个是一体。对，就是很多画面都隐示他们2个是一样的，都需要被爱，需要被保护，然后也会害怕。你觉得男主角很像猫吗？很像啊，不像一般男生。对啊，不是很小啊，就是像猫一样啊，看不久的那个感觉。是。以上是今天的影评哦，感谢大家的收看，谢谢，拜拜。好，今天我们来新兴秀台影城来看 Screen X 版本的《境界入侵日》，所以我们非常的期待哦。然后我想一下，那你们有期待吗？很期待，惊喜吧，惊喜！不对，什么？